三位客官回来了，请进，请进。伙计，给我2间上房，和上次一样。好嘞。等一下，再准备1桌酒菜，酒要上等的女儿红，菜要6荤3素啊，再加一个翡翠白玉汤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你们几位先坐，菜马上来。来吧。少爷，这只碗干净。彩晨大哥，一路上辛苦了，喝杯茶吧。月容姑娘，谢谢。就咱们3个人，点那么多菜干什么？怎么，我这么辛苦奔波帮你找人，你请我吃顿饭就舍不得银子了？不是，我不是舍不得银子，我是……别急，我逗你玩呢。这桌酒菜我是为我几个姐妹准备的，我特意找她们来帮忙寻找小倩，她们对这里比我熟悉，找起来事半功倍。你说我们要不要好好招待她们呀？当然要啊，这几个菜怎么能够呢？哎，伙计！哎，好了，彩晨大哥，这些就够了。月容姐，好久不见，这么快就来了，姐妹们快坐，快坐。月容姐召唤，我们怎敢怠慢？这不就快马加鞭的赶过来了。月容姐，到底出了什么事？你竟然动用了烽火令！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宁采臣。宁公子好。你就是月容姐的丈夫？不要胡说，我们只是兄妹。哦，是这样的，小倩失踪了，我们来这里就是为了找到她，所以我希望众姐妹给我一个面子，帮帮忙。你是说，让我们帮忙找聂小倩？没错，不仅要找，更要找到。只有找到小倩，我和宁大哥才能安心，明白吗？我们明白了。月容姐，你放心，这里是我们的地盘，只要聂小倩还在这儿，我就一定能够找到。多谢月容姑娘，这段日子真是辛苦你了。你对我的恩情，我一定会铭记在心。彩晨大哥，千万别这么客气，咱们是一家人。对，一家人，一家人。月容姐，就送到这儿吧，赶快回去陪你的宁大哥吧。就是，上次在宁府没有见着，这次一见，果然是貌比潘安，玉树临风啊！月容姐真是好眼光啊！那当然了，我们的月容姐可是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啊！要我说，那你们俩在一块儿，那才叫天作之合，可不是嘛！好了，就你们会说。不过月容姐，说真的，你真的要我们去找聂小倩？万一真的找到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你说呢？我明白了。明白了就好。记着，你们每隔几天就回来汇报一下情况，随便找几个借口就行。你们只管拖住宁采臣，其他的我自有安排。你放心吧，月容姐，交给我们好了。
陶景，当初是你不辞而别，如今又有什么脸面再回去呢？陶静啊，陶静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就为了一个聂小倩，放弃了这么多年来拥有的东西，值得吗？陶静，你真是个大笨蛋！这人可是有能喝的啊，喝这么多还不走？小倩，你不要走，你回来好不好？你快回来好不好？我陶静说过，我们会一辈子幸福，是一辈子啊！小倩，是我没用，我没能留住你，还对你发脾气。小倩，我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以后再也不让你难过，再也不会怀疑你和宁采臣。小倩，你回来好不好？伙计，再给我上壶酒。赶他走，赶他走！来了，客官上酒！来了！哎，客官，这本店的酒已经让客官你喝完了。你看这天色也晚了，我们也准备打烊了。您看，您还是改日再来吧。我看来这人是没少喝啊。给你。这小子来头不小啊！客官，您慢走。咱们跟着他，走。小二，结账。小倩，小倩，你刚才酒馆里那么嚣张啊！扫了哥几个的兴，把钱留下来，我们就放了你。让开！让开！让开可以啊，你把钱留下，人就可以走。少给我废话，把钱留下来。给我打！有种打死我！打！来啊！站住！兄弟们，把他给我杀了！住手！走！陶静哥，你没事吧？打呀！陶静哥，打我呀！你怎么被打成这样啊？起来！打呀！起来！打我！慢点，陶静哥，慢点。
小倩，你不要离开我。小倩，你别走。小倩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我为你付出这么多，你却连看都不看我一眼？姐姐，到底有什么好的？为什么你的心里面只有他？别走，小倩。他都把你害成这样了，还不够吗？小倩，陶静哥，不要离开我。你睁开眼睛看看我，是我错了，小倩。是我小环一直守在你的身边呢。陶静哥，你要相信我，我会比他对你好1000倍、10000倍。陶静哥，我才是你值得爱的人呢。你干什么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陶静哥，你醒了？你没事了吧？伤口还疼吗？我问你，为什么你在这里？其实自从你离开幸福村以后，我就一直暗中跟着你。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只是知道你和小倩姐姐分开了，怕你心里面难过。谁说我和小倩分开了？我们只是有点误会。我一定会把她找回来，让她回到我身边。哎，陶静哥，你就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如果你和小倩姐姐只是误会，你就不会这么难过了。陶静哥，你知不知道你昨天晚上喝了多少酒啊？你醉到连几个地痞流氓你都打不过。若不是我及时赶到，你恐怕早就已经没命了。你还……陶静哥，既然小倩姐姐已经走了，你又何必自己作践自己呢？你是堂堂的黑风寨少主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啊，何必为了一个聂小倩自毁前途呢？陶静哥，其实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我的事，你别管。哎，陶静哥，你身上的伤还没好呢，你要到哪儿去啊？我说了，我的事你别管。还有，不许跟着我。陶静哥，不要碰我！好，你慢走啊！卖包子嘞！卖包子嘞！香喷喷的热包子！包子！卖包子嘞！哎，客官，给钱呢？你还没给我包子钱呢。啊，客官，给我钱！哎呀！这人怎么这样？老板，没给钱！老板，这是包子钱，对不起啊。这人怎么这样？对不起。吃包子不给钱，什么人呐？哎，小二，我们的菜快点！哎，来了，这不是来了吗？您看，您慢用啊！哎，几位客官，您稍等啊，马上菜就好了啊！来，二位要点什么呀？香白壶酒吧。行，马上就到。
你跟了我1天了，还没跟腻？不腻，就算跟着你一辈子，我也不会腻。我记得这女儿红是小倩最爱喝的酒，她喜欢这酒的名字。女儿红也是我最爱的酒。这倒是第一次听你说。你呀，从小到大，眼里就只有姐姐一个人，又怎么会在意我的喜好？话又说回来，你们2姐妹，有些地方还真是差不多。但是我们也有很多相异之处。小倩她不懂得珍惜身边的人，但是我会。我从小就明白，有很多东西都是要通过自己的努力才会有。可是姐姐就不会，她生下来就是娘亲和舅舅的掌上明珠。就算是你，也只是在乎她。可是小倩她不在乎我。小环，如果你喜欢上一个人，你会怎么样？我会一心一意地跟着他，他往东我就往东，他往西我就往西，反正他去哪里我就跟到哪里，一生一世，永不分离。不知道哪个男人能有这么好的福气。不是的，能够跟着他才是我的福气。陶静哥，我要跟的那个人就是你。我一直喜欢着你，我在姐姐之前就喜欢上你了。我有什么好的？小倩，她离开我了。陶静哥，你不要只是喝酒嘛，你多吃点菜，啊！驾！去！驾！燕大哥，你看，那边就是狐狸洞。小倩应该在里面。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我早该想到，狐狸洞自从被黑风剿灭，早就已经荒废，不会有人关注。没想到小倩能想到这样一个藏身之处。不多说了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嗯。驾！驾！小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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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倩！哎，奇怪，不是小倩，谁还会重修狐狸洞？看来她还是不想见我的。哎，大笨蛋！你不是说小倩很聪明，她一定会回来狐狸洞的吗？怎么现在连个人影都没有啊？哎，小笨蛋，你不知道了吧？小倩和我一起修行，我这把宝剑跟小倩心灵相通，她不会撒谎的。她说小倩在这里，小倩肯定就在这里。只是你认为是帮人家，或许人家根本就不领情，要不然我们千里迢迢跑到这里来，人家连人影都不露啊！哎，看来呀，白瞎功夫。哼，你觉得你是人家的引渡人啊？人家只不过拿你当一个臭道士。
怎么可能？小倩一直把我当成师傅一样的尊重，她现在不出来见我的话，当中肯定有她的原因。但是呢，逃避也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呀。他这么一走了之了，害得宁采臣和陶晋伤心欲绝，害得我们这些朋友啊都替他担心死了。哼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这个聂小倩呀，和你这个大笨蛋一样，遇到事情啊只会做缩头乌龟。胡说八道！我燕赤霞光明磊落，遇到问题的话也会坦然面对。不管遇到什么样的事情也好，只要肯站出来，总有解决的方法。我燕赤霞是这样，我相信聂小倩也不会做缩头乌龟。喂，你们两个还有完没完？跑到人家家里大呼小叫，连个好觉都不给人睡。就只有这个，你们凑合着喝吧。如果不愿意喝，现在走人也可以。我就知道嘛，怎么可能？连口茶水都不让我们喝，就让我们走呢？小倩啊，她不是那么没有良心的。我以为躲到狐狸洞就可以安静了，没想到你们还是找来了。就算是你啊，躲到18层地狱，这个大木头也会把你给找到的。你喝你茶吧你。小倩，其实我们刚才说的话都是肺腑之言，你就这样一走了之，总不是办法。你知道吗？宁公子为了找你，千里迢迢跑到幸福村，得知你不辞而别，他心里面有多难受。宁大哥，他去找过我。那他知道了我和陶晋哥。他知道你不是真心和陶晋在一起的，而且他还知道你跟陶晋是分开睡的。哎呀，我真是不明白，他心里有你，你心里也有他，两个互相喜欢的人，为什么就不能在一起呢？你是不会明白的。过去种种对我而言，只是过眼云烟。如今的我，只是想安安静静的一个人过完下半辈子。可是，哎，你继续喝茶。小倩，没错，你要冷静的好好想一想，想清楚自己究竟想要什么，那你以后走的路就会清晰很多。谢谢道长，只是小倩还有一事相求，请二位不要让任何人知道我在这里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彩晨大哥，我刚刚收到姐妹们的消息，她们说在这里见到了小倩。虽然我还不敢肯定，但只要有一丝希望，就不能放弃，对吗？你说的对，月容姑娘，不能放弃。谢谢你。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从今以后，不要跟我说谢字。少爷，小倩姑娘真的会住在这里吗？看这房子布置的，应该是姑娘家的。没错，一定是小倩。哎，少爷，等等我呀！少爷，少爷，没见到小倩姑娘啊。
财神大哥，你别急，说不定小倩现在还不想见你。她为什么要躲着我？女孩子家的心事，你又如何知道？想当初是她主动离开你的，说是要和陶静在一起。如今，你让她怎么面对你啊？可是我不在乎啊。不管她有什么苦衷，只要她能回到我的身边，我什么都不在乎。你不在乎，她在乎啊。你多给她一点时间，等她想通了，自然就会来找你了。那要等到什么时候呢？你放心，我们已经找到了她的住处，料想她不会多远的。我再让姐妹们多留点心，相信很快就会找到她的。月容姐，篝火已经升起来了，我们去唱歌跳舞吧。啊？篝火？今天是这附近部落的篝火节，所有的族人都会去庆祝。宁大哥，反正找小倩也不是一时半刻就能找到的，不如你和我们一起去篝火节热闹热闹，放松一下。快来！财神大哥，你看多热闹啊！财神大哥，你和我跳舞吧。我没有心情跳。你又在想小倩了？我在想，如果她要是一辈子不见我的话，我该怎么办？如果天意如此，你担心又有什么用呢？算了，别想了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愁来明日愁。说不定一觉醒来，明天就有好消息了。谢谢你的好意，月容姑娘，你去跳吧。别傻站着了，我们一块玩玩吧！啊，走，去跳舞。这样。月容姑娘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小倩还没有找到。虽然还没有找到她，但也要谢谢你。这一路走来，你那么尽心尽力地帮我，想想我以前的所作所为，真是狭隘，一直让你难堪。财神大哥，你为了我，为了我娘，为了宁府的上上下下，你的所作所为我都看在眼里。我宁采臣真的是无以为报。财神大哥，别说了，我对你的心思一直以来都是一厢情愿，你从来没有对不起我。倒是我之前给你造成了很多的困扰，要说对不起的，应该是我。月容妹妹，你要这样讲的话，我就更加内疚了。那好，我们谁也不许再说对不起了。以后我一心一意当宁采臣的妹妹，采臣大哥永远是我的好哥哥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你，月容，你是个好女孩。我相信，将来你一定会遇到一个全心全意爱你，比我好100倍的男人。我现在什么都不去想，月容最大的愿望是帮助你找到小倩。看到你们2个人恩恩爱爱在一起，我就开心了。月容，
财神大哥，太晚了，你早点休息吧，我也回房了。好，早点休息。小倩，我们两个究竟何时才能相见？哎，你这是看着点啊你！干什么呢你？这人怎么不看路啊？哎呦，喝成这样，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就是。淘金哥，淘金哥，你没事吧？走开！别管我！淘金哥，别烦我，走开！淘金哥，我求求你不要再喝了！你看看你的身体，再这样下去你就毁了。毁了？毁了不是更好吗？我现在就是一个一无是处的废物，窝囊废，无所事事，毁与不毁还不是一样吗？不要喝了！给我！不行！你小环，给我！不给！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我愿意。走吧。你学聪明一点儿，跟你姐姐学学，走得越远越好。不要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。淘金哥，我姐是我姐，我是我，请你不要把我们相提并论好吗？无所谓。过下秤，过下秤啊！淘金哥，你看这些搬运工人，整天忙忙碌碌，从早累到晚，辛辛苦苦工作，却只能够勉强温饱，活的还不如你眼前的这些苍蝇、蚂蚁。但是，他们却很开心，很快乐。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因为他们知道知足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淘金哥，我想跟你说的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生活的方式，其他的不过是过眼云烟，少了谁都不会彻底毁灭你的生活。姐姐走了，你不开心，我理解。但是你这样折磨自己有用吗？你为什么就不能振作起来呢？振作？我已经不是以前的我了，谈何容易啊！不，淘金哥，你在我心里从来都没有变过，一直都是我的大英雄。只要你肯振作起来，一定可以做回从前那个最优秀的淘金哥。继续叱咤风云，号令四方。
不要再说了，那些都已经过去了，我早都忘了。给我！陶静哥，你在我心里从来都没有变过，一直都是我的大英雄。只要你肯振作起来，一定可以做回从前那个最优秀的陶静哥，继续叱咤风云，号令四方。没醉啊！你这钱你可太少，咱俩换一阵再来啊！哎，客官，要吃点什么呀？今天？哎，那个老三，咱俩换一下，快点上啊！就给您上菜，稍等啊。哎，姑娘，小二，我问你，有没有看到常来喝酒的那位大哥？他好几天都没来了。你再仔细想想，这些日子他真的没来过。姑娘，你说的那位客官我是知道的，每次都是他过来喝酒，你付账。他真的没有来过啊！快点，磨蹭什么？快搬去！快点，别给我弄破了米袋子，破了扣的你们工钱都不够。快！快点！完了，快点啊！后面还有2车呢，快点！好了，后面还有2车货呢，快出来搬！再来一个！快！赶紧啊，快点！你们。快出来搬！找到，找不到，找到，找不到。少爷，你就别想了，你根本就找不到小倩姑娘。去你的！别说泄气话。本来就是嘛，这都几天了，你连小倩姑娘的影子你都没看见。我。哎，燕大哥，雨生姑娘，有小倩的下落了吗？没有。哎，听见没有？我说的没错，根本就找不到小倩姑娘。可是我好像有点累，我先回房间休息啊。好累啊！哎，你们谁都不准走啊！今天你们2个人要不给我一个交代的话，咱们就耗在这儿，谁都不准离开。宁公子，你就别再为难我了。小倩她有胳膊有腿的。我管得着他去哪里吗？你不管谁管啊？你是小倩的修炼引渡者，你跟他的关系最近了。那我不问你要人，我问谁要人啊？哎，好了，不要争，不要吵了，大家有话好好说嘛。哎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听说城南有一家很正宗的烤鸭店，不如我们一起去吃烤鸭，然后边吃边聊，怎么样？哎呀，好啊，好久没有吃烤鸭了。谁请客？我没钱。书呆子，你有钱，你请客嘛。我请客当然没问题了。哎，不过你们要告诉我小倩的下落。还是不去了。不去了。别介啊，道长，要不雨生姑娘请客？喂，你们3个大男人在一起，居然让我一个女人请客，你们好意思啊？他有钱。哎，你能不能给我个机会，这顿烤鸭我来请啊？好啊，雨生姑娘最爽快了。走。
少爷，走，吃烤鸭去喽！吃烤鸭去喽！给你。好了，谢谢。再来啊！来，下一个。小心啊！